我们要欢迎我们今天的老师黄鄂煌教授，他很早就来了啊。黄鄂煌老师在这边，请大家鼓掌，好吗？我刚刚特别跟黄老师说，我就不特别介绍他，因为你们各位也都看了我们给各位的简介，还有他今天演讲的一个纲要。而且黄老师刚刚跟我说，他也会在他的演讲的这个过程当中慢慢的带出来他怎么走到今天这个这样子的这个地步来哈。所以我把时间省下来，那可是我要特别介绍我们黄鄂老师的这个不叫做师母，可是对我们来讲是师母，就是黄鄂老师的坎丘。我非常喜欢坎丘在这边，他我们以前这个地科院的院长张教授也在这里哈，所以大家都很想互相的来学习，那更何况是我们每一位同学。那我就把麦克风交给黄老师，谢谢你。谢谢大家，下午好。这个我取的这个题目啊，是我在暑假的时候还在 travel 的时候，我就走来走去，人家他们来了 email 给我说要一个题目，我就想，哎呀，就随波逐流吧。这个取了这个名字以后啊，有好些人看了以后说这个名字太差了，怎么会用这个名字做题目 ？Bear with me， 我慢慢我们会讲进去。那么在我那个，在我的那个 outline 里面啊，我跟大家讲，我说我的 life 啊就像一个 random walk， random walk 大家知不知道？就是随机走路的，就我在走第一步以后，第二步我可以向左或者向右随便 flip a coin， 然后你就朝左或者朝右，所以走起来是乱七八糟的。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这个并不是我自己要这么乱走的，像那个喝醉的人走路一样的。我自己对我的这个生活啊，本来是有一个很好的很 firm 的 plan。Yeah， 但是呢我简直没有办法走到这里，这个我到这里来啊是完全是 by chance。 Yeah， 那么我在那个 introduction 里面也讲了，我是1937年南京大屠杀那一天生的。南京大屠杀大家知不知道哪一天？ December the 13th， 就是12月13号，日本人进了南京。这个在那个节后续的那些天呢，杀了很多人。这个 exact 的数目现在大家在那里吵得不得了。upper limit 大概是30万，对吧 ？lower limit 就是少得多了啊。那当然我那时候不在南京，我生了以后呢，就随着抗战跑到四川，然后又从四川抗战胜利以后又回到东北。到了东北以后呢，这个共产党来的时候呢，我们又跑到台湾，后来我又跑到美国去了。Of course， 这个我整个这个过我在国内的这个过程啊，完全在跑来跑去，所以我小学啊读了8所才毕业。我从大陆一直读到台湾，我小学才毕业。中学呢也读了3所，大学只读1所，研究所只读1所，对吧？所以呢，其实这个走来走去，而我的这个改变，在一生的改变是非常多的。比如说，我刚刚一开始读中高中的时候，我在建中，后来我们家搬了，搬到新竹了，所以我又转到新竹中学。这个对我来讲，当时是蛮大的一个 change 呀。可是呢，我转到新竹中学以后，发现新竹中学也蛮好的。我那个时候在那个时候的新竹中学跟现在新竹中学不一样啊。那个时候新竹中学我们最有名的校友就是李远哲，李远哲比我高一班呀，我们在学校里面大家都认识啊。就那个时候新竹中学非常小，而且这个大家的彼此同学老师的关系都很好，所以我非常喜欢新竹中学。所以我把这个从建中转到新竹中学啊，算是我一生里面一个 very lucky 的一个转变。这个转变其实当时我没有想到它是一个很好的事，当时从建中转到新中学我也满心不高兴呀，但是去了以后我觉得还不错。那么后来呢，我因为小的时候在国内旅行那么多哈，从四川又到东北，从东北又到台湾，沿途走我都看到中国实在是太穷了，不管什么地方都是非常穷的。当时到5年级的时候啊，我们就上这个公民课，我不知道你们现在还上不上公民课。
公民课就讲国父的遗教，就讲说国父认为啊，我们中国穷呢，一定要实行三民主义。这个 specifically 要建国大纲，里面就要修铁路、修港口。铁路、港口修好了以后呢，我们这个国家就会富起来。我那个时候一想，那我最好做什么？最好做土，学土木了。所以我呢就决定，我说我要学土木啊，要去建铁路。所以从五年级我就立下这个学土木的志愿。到了高中毕业的时候啊，要填这个考大学的志愿呢、啊，是现在我想，即使在我那个时候，大家填志愿也是啊，台大土木系什么的，把每一个学校填好了以后，再填其他的学校。我是因为我想学土木，我就台大土木系、成大土木系、工专土木系，土木系没有了，然后再念别的啊。我一共只填了20个志愿，最后一个志愿是台大医学院。为什么我填台大医学院呢？因为我们班毕业的100多个人里面90几个人的第一志愿是医学院。我就跟他们讲，我说 just in case 他们把这个志愿表拿反了，那么我就进医学院了。所以我最后一个是台大医学院，结果很不幸就没有，他没有拿反。我就进了这个土木系。进了土木系后啊，我非常高兴，因为这样我可以真的可以去学怎么修铁路。所以我在土木系念得非常高兴，念到大二的时候啊，我突然有一天 realize， 哎呀，我说这修铁路，我现在在台湾呢、啊，这个修铁路要到大陆去修啊哈。当时那个时候当然也有想到修铁路在大陆修有一些这个 gap， 可是那个时候我们小的时候想法跟你们现在不一样。小的时候那个时候总统是蒋介石，蒋介石每一天演讲的时候就说我们现在在准备要反攻了啊。这个共产党是非常不 popular 的，我们只要一反攻了，马上就成了，一年准备，两年反攻，三年扫荡，五年成功，这是当时的口号，对吧？我们当时完全信以为真，就是在台湾这是一个 temporary， 对吧？所以我可以继续学土木，还是可以去修铁路。没想到我念到大学了，我就发现这个恐怕不是 temporary 的这个情形了。所以我那个时候也 realize 了这个学，可是我已经进了土木系，已经学了结构。所以我就一直念结构，我怎么会从结构变成流体力学呢？我毕业了以后呢，我就知道我大概修铁路的机会不大，所以我当时就想了，我说啊，以后去教书好了，做教授。那么做教授我就要念 graduate school， 当时台湾没有研究所，所以我就申请了研究所。但是我去美国的时候啊，我是坐船去的，你们这有没有人听说出国坐船呢？当时坐飞机啊的价钱太贵了，我实在是出不起，你看船票便宜得多，所以我呢就想办法买了一张船票，船票200块钱美金就可以到美国去。上船的时候，这个船公司到时候19天就可以到美国，那我想这没有问题了，这个19天 is fine。哎呦，我这个七月底走了，我这8月底一定到的嘛，是吧？没有想到我坐了45天。我们这个船一出基隆啊，船就挂了个大的黑的球，这黑的球表示什么呢？表示机械故障，船的 loss control。 所以我们就看着船，突然那个旁边也没有泡泡也没有浪啊，就去问这个里面怎么回事啊，说这个我们这个 shaft 就是这个 propeller 的 shaft 坏了，所以要修，可是修也没有修好。好在这一出了台湾以后啊，有一个这个洋流啊，很强的洋流叫黑潮，所以我们就飘到日本。这个还不是我这个逐流的这个开始啊。这飘到日本以后啊，麻烦又多了，这个船上载的东西要 shift。 然后那一年 happens 1962年，我出国的时候台湾又有霍乱，所以呢要 quarantine。所以等到我们到了日本，在日本 visit 了好几个港口，上货下货再修船。等到这个真正好了以后，我到了美国的时候走了45天，学校以为我不来了，就给了 graduate 那个 admission 跟那个 scholarship， 到时候一看这人不来，我在船上也没有办法写信。所以到了美国以后，到了学校以后呢，学校说哎呀，我们学校已经开学了，我们不知道你要来了的，我们所有的这个 position 啊都给掉了，所以你现在呢只有委屈你啊，你现在来晚了，你就随便一个研究室你就待下好了。这个研究室 happens to be 流体力学的研究室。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蛮大的挫折的，对不对？
你看你是学结构的，是学的钢筋混凝土，学的钢结构，学的桥，学的什么，跑到那里去念流体力学了，这怎么办呢？所以呢我没有办法，我在那个那里面，就在那个实验室里面，好像就是像打工一样。但是你想，既然来了就要做一点事。那个为什么那么一个实验室会交给我呢？那个实验室的老师教授啊不在美国，所以那个实验室是空的，就交给你去把这个实验室弄起来，哎呀，做起来，造起来。这老师跑到哪去呢？跑到 Cambridge 去，哎呀，那么他一直在 Cambridge， 所以这个实验室就交给我们几个这个 assistant 在那里管。所以我为了在这个实验室里面，而且到了学校以后一打听呢，当时在那个学校里面流体力学的的确确比较强，所以我想，那既然流体力学强就从头念吧，所以我就从结构就转到流体力学。到了流体力学，念了流体力学以后呢，到我快毕业的时候做论文呢，因为那个实验室正好是做海浪，所以那么我就在那里做海浪的实验。那么一做了海浪以后呢，就变了海洋了，所以我就变成海洋学。其实大家想说，念流体力学跟海洋有什么关系呢？这关系其实蛮密切，但是每一行有每一行的 jargon， 就是那个行话，你用流体力学的话跟学海洋的讲不通的。那么我这流体力学毕业了以后，到要去做海洋也不行啊，因为讲话跟他都讲不通，所以我就去做了两年博士后，就去做海洋。那么在这个期间呢，我就学了海洋，学了海洋以后啊，我做了博士后，我去教书，教了几年书以后呢，在教书的时候啊，就拿了很多这个 NASA 给的钱。 NASA 怎么会给学海洋的钱呢？大家想的很奇怪，就是 NASA， 我教开始教书是1969年呢， NASA 刚刚做完了这个 Apollo program， 就是登陆月球。登陆月球以后啊， NASA 就 realize， 就是我们登陆月球以后下一步是什么，下一步要做什么。当时想到就是说，有了这么好的这个 space technology， 可不可以把这个 space 的这个 engineering 啊 technology transfer 到其他的领域去。其中一个领域呢，就是 study 这个 earth， 就是研究我们的地球。所以当时呢，就做地球的遥感遥测，就是怎么样去量这个地球上面的参数，像天气的卫星啊什么，也都是那个时候开始做起来的。那么做这个之后啊，它就一定要到海洋，因为什么75%是海，你这往地线看都是海。那么这个雷达打到海上，这个回来的 signal 都是海洋，所以他们一定要知道这个海洋的这个信息。either你把这个海当做 signal， 或者把海洋当做噪音，都要把去 study 海。所以就来找我呢，替他们做。所以我那个时候 NASA 给了我好多钱，我当时这个 NASA 给我钱给的多到我实在是用不完，后来真的用不完。我是一个 assistant professor， 我 support 了5个faculty， 有的连做了教授的也来跟我要钱了。那么后来这个，所以我教了几年书以后，这个 NASA 就来了，就说是你要不要来参加我们？我们这钱多得很了。我说 sure， 我就跑到 NASA 去了。我没想到我一到 NASA， 这个 NASA 的这个 budget 就一直向下降。所以我从1975年参加 NASA， 我一直做到我1996年退休，我一直在 NASA。 那么一开始做海洋分析，海洋里面很多很多数据，我一般分析数据我就觉得这个分析数据的方法不同不对，所以呢我就自己 develop 一些数据分析方法呀。那么所以在过去这个10年里面，我一直在做数据分析。所以我取的题目叫随波逐流，什么，就从结构到流体，我就随着流体走了，一直到我到海洋的时候就做的波浪，所以我就叫这个随波呀。那么我觉得一个科学家啊，能够给大家的最好的就是他的 result， 这个 result 是 concrete， 最不好的就是给他的 philosophy， 这个来谈这个大怎么做 research 什么，这个实在是没有意思要谈的。但是今天呢，我被叫到这里来，我非要违反这个规则不可。违反的规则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今天呢，
我来了这里有这个 assignment 啊，你像你们一样，你们有 assignment 是要记笔记。我非常同情你们，今天记这个笔记很难记，因为我这个乱讲一通的，这个没有什么规律的啊，这个 random walk 嘛，对不对？那么我今天的 assignment 呢，就是要回答这些问题呀。那么我一个我就 try my best， 我就是尽量把我要讲的话遵照这个这些问题来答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怎么去，你我自己研究的专业我已经告诉大家了，我现在在做数据分析，我现在在这里的 position 也是在数据分析中心。那么为什么要做数据呢？因为这个数据啊，对于科学，对任何科学任何的学术都是非常要紧的呀。因为啊，你假如要是没有数据的话，你只有了数据你才可以 talk about science， 你没有数据的话你就 talk about philosophy。 你像这个哲学家啊，在那里 argue 一个问题可以 argue 几百年都讲不清楚的。比如说我们中国有一个很老的题目，是人是性善还是性恶，到现在也分不出来，对吧？因为没有 data， 对吧？但是你假如有了 data 的话，变了 science 的话，那就很容易了。你这个 data 拿出来到底是好还是不好，一看就看出来。所以这个 data 是非常要紧的。那么有了数据以后呢，你必须要去做这个数据分析。数据分析啊是非常要紧的。这个我就引用这个 Pankrit 彭加莱，彭加莱是很有名的法国的数学家，科学家，也是法国的哲学家。最近他不是彭加莱猜想嘛，就是这个彭加莱 Pankrit 啊。这个 Pankrit 讲 The science is built up of facts， 这科学啊是事实，这个事实也就是数据造成的。那么就像房子是 built of stone， 就跟这个房子是石头造的一样，对不对？那么但是你假如把 accumulation 收集了很多这个事实，这个是不是 is no more science， 就是你只收集事实这不算 science， 就像你堆了一堆石头不是房子一样，对，就是数据要紧，但是你只收一些数目不还是不算。那么这个数据 analysis 呢，这个 data analysis 啊 is the key step to convert the fact into the edifice of science， 就是你假如要想把这些冷冷的数据没有意义的数字变成科学的一部分，变成科学殿堂的这个一部分的话，你必须要把这个数据消化，必须要把它分析，必须要了解呀。因此这个数据分析啊是非常要紧的。那么这也是数据也是我们跟现实唯一的联系。你没有数据你怎么知道外面是什么样子？是 global warming， 你要假如就说哎今天天热了我就还来喊 global warming， 这个不合理的。你一定要把数据摆下来，说今年的这个温度是这样，明年温度是这样啊，这个温度一直在涨，这个我们说啊，这个是没有话讲 global warming。 即使点的这么清楚也还有的人不相信的。 for example 像那个美国那个 president Bush 呀，美国 president Bush 现在还不相信，还在那讲啊，说我们大概不知道啊什么的。 anyway 这个，所以这个跟 reality 的 connection 是数据，不是其他的事呀。那么这个数字分这个 data analysis 就把这个 meaning 送到这个数字里面去。那这个数据居然这么要紧，大家都知道数据要紧，所以大家呢都是拼命去收这个数据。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呢，大家数据是非常少的，就要一个数据很难的。但是自从有了这个 advances computer 啊以后啊，这是 explosion of data， 这个数据现在简直就像那个这个通货膨胀，这个简直涨得量大得不得了。大到什么地步呢？大到现在我们想要一点数据啊，就好像要喝水从那个 fire hydrant 里喝一样，就是你要渴了要喝水，这我们渴了要一点数据，一打开这个不是打开喝水的龙头，是打开救火龙头呀。救火龙头出来了，你就去喝一点点，什么水，剩下都丢掉了。Contribute 这个现象最厉害的就是 NASA。我在 NASA 工作的时候，那个 building 啊，可以坐差不多七八百个人，很大一个 building。我的隔壁有一个 building 比我们的还大，干什么呢？就装数据的。
这些数据有多少数据是真正被了解的，真正被用的呢？ Heaven knows。 但是 NASA 有没有停下来？没有，一天到晚还在那继续放卫星，一个卫星上去再收数据，对吧？这个，所以这个数据简直不得了。去听他们开会，就说怎么样把这个数据 compress， 然后再收起来，再收下的新的数据，要不然这数据不能丢的啊。这个，所以这个数据分析啊，是这个科学跟工程里面一个必要的一个手段啊。因为但是呢，这个数据分析跟这个数据处理是两回事，对吧？这个是我今天，假如你们 get some message， 这是一个，这个 message 是什么呢？就是现在你到图书馆去看，大部分的书叫 data processing， 对吧？ processing 的意思是什么？我们把这个 process 这个字拿来分析一下， process 是从这个拉丁字母来的，这个拉丁的字是什么呢？是 past participle of 这个 proceed 是 pro 是 forward， seed 是 go， 就是 you just go forward to do something， 没有 imply 你用脑子，对呀，只是 do something。 所以这个数据处理呢，它的意思就是 a particular method of doing something。 有了 algorithm， 我拿了 algorithm 以后 go through 这个 algorithm produce 一个 result， 这个是数据处理。这个处理啊，它是数学的，它 generated 的这个 result 都是在数学上面有意义的。但是什么叫分析呢？这分析也是啊，这分析是从希腊文来的。这个 Anna 是 up and throughout， less 是 loose， 把它分解，就是我们要把 thoroughly 把这个事情分开，分开以后呢，因此这个 analysis 它的解释是什么呢？ analysis 解释就 separate any whole into parts， 就把一件整个的事分成一部分，我们要去看每一部分是怎么回事，部分与部分之间的 interaction， 部分与部分之间的作用，把这个了解了，你才能够了解这个全部。因此这个 analysis 呢，它是找它的物理意义，而不是找它的数学意义，这个两个是非常不一样的。但是现在大部分的人一提到数字分析啊，数字处理都把它误解成数字处理。因此我们在这里成立了一个数字分析研究中心，就是要想把这件事情改过来。那么收集、分析、综合，最后呢去 theorize， 去建立定理，这个是科学的活动的核心。你任何做 science research 或者做 scientific study 的人都出不了这个，你要么就去收集数据，要么就是在那里综合数据，要么就是在那里成立理论，这当中一步呢就是在分析数据。因此这个分析数据啊是非常要紧的一步。但是过去呢，因为这个分析数据被这个降成数据处理，所以分析数据的人呢并不懂科学，做科学的呢他也不要去懂这个数据处理的手段。所以这个做研究啊就分成两部分人，这个科学家坐在上面，底下带了一群人是帮他处理数据的，处理数据，一看这几个参数他看了就够了，这个参数是不够，这个参数一个做真正做科学研究的人不能把数据给别人，让别人去做完了交给你，你必须要从头做到尾，这个才是做研究第一个真正的这个态度，因为你给人家，你知道他在做什么东西，你怎么知道他做的一定对呀？那么我怎么会去找这个题目来做这个呢？因为我的这个 motivation 呢、是非常简单的。这 motivation 是什么呢？就是因为我在做这个做自己的研究的时候，就发现大部分的这个物理的现象都是不稳定的。就是说你现在量或过一下量不一样，比如说这个天气吧，是吧？今天跟明天不一样，这个今年跟明年也不是 exactly 一样，对吧？很多很多的事都是 non-stationary， 很多很多的事呢是 non-linear。 什么叫 non-stationary， 什么叫 non-linear， 这个事情我要仔细讲非常长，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个很简单的定义，不要用数学啊。
凡是一件一个数字，你要去算平均值是没有意义的，这个数字啊就叫 non-stationary。 什么叫哎说哪里有平均值没有意义的呢？比如说大家一定对股票不陌生，对吧？这股票的价钱 fluctuate up and down， 有没有人来问你说平均股票的价钱是多少的？没有，因为你平均一年的股票的平均价钱没有意义。你要知道股票是哪一点哪一点，因为这股票一直在涨涨跌跌涨涨跌跌，这股票的这个市场是非常 non-stationary， 是不稳定的。 OK， 那么另外一个是叫 non-linear。 什么叫 non-linear 呢？ non-linear 就是凡是事情你的这个 input 跟 output， 就是你的 effort 跟你的 result 不 proportion， 就是 non-linear。 linear 就是 proportion，我做了一分我得一分，我做两分得两分，你要做了一分得一分，做两分得八分，做了三分得这个二十分，这个就叫呢这不完全不这个不成比例呀。大部分的很多很多的事是不成比例的，我等一下会给你们更具体的例子呀。另外呢就是这个数据啊是 invariably too short，就是我们去收的数据啊都是很短的，而要处理数据的办法都是假设数据是无穷长的。你做 probability 也好做什么，表示都要表示我这个 population 是无穷大的，没有那种数据，所以大家就也要去 modify。 再有一个呢就是很多这个 process 啊是 non-repeatable。 我们在数学里面有一个很有用的办法叫 ensemble average。 ensemble average 就是我知道我做这个东西不准，我做一次不行，我再做一次，我做一百次来平均就好了，这个叫各项历经。这正式的翻就要把各个不同的 possibility 都找到，但是大部分的事情除了你在实验室可以做，说做一百次来平均，走出实验室以后没有事情可以让你平均可以来 repeat。像我们 global warming， 这个 global warming 我们现在还不清楚啊，不是再重来一次吧，没有办法呀，这 global warming 没有办法给我们重来一次。所以有了这么多限制，就使我们现在这些数学家给我们的方法没有一个它可以这个把它包含住的。所以因此现在的数学方法是 inadequate， 是不实用的。但是呢这个 traditional data 它都是用这个数学非常严谨的数学来建立一个方法，但是你要想到你要去 follow 它那个严谨的数学方法，你要怎么样，你要 idealize。 你说呢我有了这个情况，我这个情况跟它那个不一样还是不一样，说假设是这个样子，对不对？你要 idealize， 你一 idealize 你就 deviate from the reality， 你就从现实偏离了。那么这样出来的这个有没有意义呢？这样呢你把你的 as a result 你就把你自己啊改造到另外一个世界去了。这个世界是一个 pseudo real， 是不是真实的世界，就是本来你这个不是线性的，说啊假设它是线性的，本来你这个是吧，就假设这样假设这样，这些所有的假设都把你的现实改变成啊一个假想的一个现实。这个假想现实里面是 linear 跟 stationary， 这样呢就适合于学数学给我们的方法。我在这里面听说也有学数学的，我这一堂课里面会对学数学的非常不恭敬。那么这个假想的世界不是我们真的世界，这个我就叫它削足实履，就是你本来你的世界跟原来不一样，跟这个真实不一样。那么你说我假设这样假设这样，把这个不一样的都削掉，要什么呢？要适合于学数学的给我们的一些方法。这些方法大家用不着去看，仔细看要看的什么，就是学数学的很聪明的，就是啊你要 non-stationary 不稳定的，很好啊，我给你一些方法，这些方法都可以做这个 non-stationary， 但是呢 non-stationary 要 linear。 那你说我这个现象是非线性的，这非线性也可以啊，我可以给你一些非线性方法，这非线性呢这必须是 stationary 啊。
就是非线性啊 ，stationary 还不是，还要 deterministic， 里面不可以有随机的呀。这里也有这些方法，因此学数学的给了我们一些 non-stationary but linear， non-linear but stationary， 但是我们看的现实的这个世界呢，是又 non-stationary 又 non-linear。那么在这个情形下怎么样呢？这个情形下在我们两个手当中，呀，这一个空白，这个是大家没有办法处理的。大家过去呢没有办法，没有办法过去怎么办呢？所有比较严谨的人写 paper 的时候，一开始就先来道歉，就是啊 ，the assuming the process is stationary， 或者 assuming the process is locally stationary， 或者 assuming the nonlinearity is weak。这样就是你一假设了以后呢，你就觉得没有问题了。这个假设有没有好处呢？有好处，这个等于护身符了哈。就是你这个一说了，你说我这个 assuming 是 stationary， 以后你就用 stationary 的办法。那个 reviewer 来问你的时候，你说我已经假设它 stationary， 对不对？所以这样呢，你就可以 publish paper， 就少了这 preemptive， 就是事先的把它要给你的 criticism 先解除掉。这个手段，这个我是认为，你不管你怎么去假设，这个现实不会改变的。这个跟那个削足适履差不多啊，这个我叫掩耳盗铃。明明不是这样，你说是这样，呀，你去骗谁呢？骗你自己，呀。那么，我用这个 Albert Einstein 的这个话讲啊，在 Albert Einstein 说 ，So mathematics are well and good, but nature keep dragging us around by the nose。呀，这是 Einstein 去 interview 的时候他讲的，是吧？这意思什么呢？就是假如你是一个 honest 一个科学家，你一定要认清楚你的题目是什么，你不能去做一些假想，不管那个假想有多合理，你必须要确确实实知道它的 implication。 假想还是不能避免的，但是你必须要知道。但是在这个 stationary 跟 linear 这个假想啊，已经我认为超出了我们可以接受的范围，所以我选的题目呢就是针对这个现实来选的题目。那么另外我再引一个 Richard Feynman。 Richard Feynman 呢是 Caltech 的一个物理学家，也是大概很多人相信他是20世纪里面最聪明的一个人。那么他呢，他说他的 job of a scientist is listen carefully to nature not to tell nature how to behave。就是你要了解自然，你必须要去 follow 它，倾听它告诉你的声音。你不能说先 make assumption 啊，我就你就是这样子。这种的态度不是一个 scientist 的态度啊。那当然写 paper 是另外啊，要拿 tenure 写 paper 就是，或者你们要毕业要写论文也恐怕非要干这个事不行啊。In fact， 在我自己也干了很多这种事，所以我们假如要是要去 listen to the nature 的话，那就是什么？就是你的 method 必须有实用性，也不同的这个 nature 的 process， 你要对它有实用性。这个 data analysis is so important， 到现在我现在已经 convince 大家是很要紧。那么这么要紧呢，我们可不可以把它留给学数学的呢 ？No 。不能把它再留给学数学的，不能再让学数学的。学数学的人呢、啊、是非常了不起的。讲一个这个我看的笑话，我想很多人大家都知道这个笑话。所以有三个人去旅行，一个学数学的，一个学物理的，一个学工的。三个人坐着火车在苏格兰旅行，这火车走到山边上，看见山上有很多羊，这羊啊都是黑的。这个学工的看见一些黑羊啊，就马上就冒出来一句说，哎呀，苏格兰的羊都是黑的，这个是很普通的一句话，对吧？苏格兰羊都是黑的，我看见都是黑的。这个学物理的看了以后就是眉头皱一皱，摇摇头。这学工的不服气，就问他说，我这话有什么不对啊？他说，你看见苏格兰所有的羊吗？你没有看到苏格兰所有的羊，你说苏格兰羊都是黑的，这个都是就有问题，对不对？所以你呢，你只能说你看见苏格兰看见一些黑羊。那这个学工的被他这么呛了这么一句的，心里面当然不舒服。这个低下头，刚一低头一看，那个学数学的在那皱眉头，在那摇头。所以他一看这个可能有救，说不定他这个话还是对的。所以他就去问学数学，学数学的说，是你的意见怎么样？学数学的说你们都在这乱讲啊。
说你们这个两个讲的都不对，应该怎么讲呢？他说你只能讲说你我们现在在苏格兰呢、啊，看见 a set of sheep， 就是看见一个集啊羊，这个羊呢 at least one side is black， 因为你没有看见另外一边，你怎么知道它是另外一边不是白的呢？所以这个学数学的人是非常严谨的，但是这个严谨到什么地步呢？严谨到就是说他把我们一点点生命一点点想象力都拿走了。yeah, 我认为学数学我们都应该学数学，都应该训练严谨，但是呢假如我们发现他对我们有过多的约束性的话，我们必须要 break out。 这个就是我告诉大家为什么我们要跟学数学的要画一点界限。画界限的原因很简单啊，就是我们这个我们是完全做一件事情，我们有 different paradigm， 我们的方法我们的看法我们完全不一样。学数学的要什么？学数学的任何事情他要的是 absolute proof， 是绝对的证明。比如说我们大家都念过平面几何，平面几何什么时候写的？2500年前 Euclid 这个人呢，他也不一定是他做的，他是收集了各个大家的这个几何写成了这一本。对呀，他这个里面的证明啊是绝对的，你现在2500年以后你去可以推翻他吗？不能。你说我要 improve 他吗？也不大可能呀，因为他的什么那个 proof 都是非常经典非常漂亮，对不对？他的这个 guiding principle 是 logical consistency， 逻辑呀，逻辑一定要严谨呀，这个逻辑的严谨跟数学的 rigor 是在一起。因此这个学数学的要求的就是数学的严谨绝对的证明呀。我常常说学数学的知道什么是 true 什么是 false， 但是他不知道什么是 truth。 truth 跟 true 不一样，两回事啊，我们等一下慢慢来讲。但是我们学 science 跟 engineer 要的完全不一样，我们学 science 跟 engineer 我们只要 agreement with observation， 我看了个样子跟他这个跟我这个能够量出来的一样 ，it's good enough， 呀、yeah ，我们从来没有一个 absolute proof， 呀、yeah ，那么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比如说，我们讲力学，力学牛顿大家都知道 ，Newton 了不起 ，Newton 的力学我们现在在用，不止我们用，我们要放人到月亮上去，放火箭到火星上去，用的力学什么 ？Newtonian mechanics， 牛顿力学。牛顿力学对不对 ？Absolutely wrong。因为什么？因为牛顿假设时间是绝对的，空间是绝对的。爱因斯坦已经告诉你，时间也不绝对，空间也不对的。那你这个牛顿力学为什么大家还要用呢 ？Agreeable with observation。因为你假如要是去做那个相对论的那个 correction， 小的不得了。要到了速度到光速，你才能够有这个 correction。为什么要去做这个呢？你自己给自己找麻烦，是吧？所以我们就不做这个。我们要的是 physical meaning， 我们只要一个近似值。所以在科学里面几乎所有的这个定理啊或者什么都会慢慢的被新的取代呀，没有一个2500年的这个科学家出来还在这里讲他的事情还是不会错的。除了这个之外，这个学数学的他的这个生存的空间是一个 idealized space。大家去跟学数学的看说啊，我这个定理正的在 Hilbert space 定的，这个定理在 Banna space 定的正的，在这个 Hausdorff space 定的，这每一个 space 都是 idealized space， 这个 space 里面是 perfect， everything is known， yeah。 那么我们是生存在 real space， 这个 real space 啊是一个非常 imperfect， 我们的 knowledge is very incomplete， 对不对？但是我们必须要 consistently 生活在这个空间里面 within the allowable approximation。 学数学的不用，学数学的用不着在这个一个空间里，他可以今天证了这个定理，明天就跑到另外一个定理，另外一个空间去证定理。比如说两条画两条线平行线，所以平行线不相交，所有平行线不相交，这个 fine， 你讲好平行线不相交，我就证了一大堆的这个定理，这个定理证出来呢是基于平行线不相交的，
这个叫平面几何。所以我讲的是平行线相交的怎么办？这相交也可以啊，我们再重新定一个叫 non-Euclidean geometry， 比 Euclidean geometry 在 relativity 里面更有用。那么就问学数学的，到底平行线交不交啊？他说 I don't care。 就是他对于这个你最后的这个他不在乎的，只要你能够在先一个前提你定了，它最后完全是根据逻辑来，它可以在不同的这个 space 里面去做不同的这个工作，但是我们没有这种 luxury。 所以呢，我们因此我们就必须要 deviate from 它，你 either 把你的假设改变，或者是呢你要把你的方法改变。所以我呢就选择了把我的方法去改变，那就是我现在选的题目。选的什么呢？我就说学数学的他因为要有那么严谨的这个数学方法，所以他的方法都是有先定的好多条件。你要讲一条件先一定了以后呢，那么你的这个弹性就没有了。但是我们拿了他的这个方法，我们不是只研究一个问题，我们研究各种各样的不同的问题。各种各样不同的问题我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那么这各种各样不同的问题呢，你这个方法必须要有某种程度的适应性，你没有这个适应性，你就不可能把各种各样的问题都可以解决。所以我们就因此呢，我们就一定要跟这个学数学的要离开跟学数学要偏移的最大的两个点，就是我们要接受非线性，我们要接受这个非稳定的这个事情。这个呢我就引进了一个叫 empirical mode decomposition。 这个 in fact 就是这个 HHT 里面的基本方法。这个方法这个非常非常简单的啊，就是有这样的这个数据，这个数据零点在这里跳来跳去，这零点跳来跳去假如它是不稳定的，就是 non-stationary， 这一个麻烦就是说平均值都不知道，对不对？什么是mean？所以呢我在这里呢就引进了一个什么，我就把这个数据啊，把它上面画一个包罗线，下面画一个包罗线，然后当中呢上包罗线下包罗线的平均值，把这个平均值画出来以后呢，就我就找到每一点的平均值。这个平均值一般学数学的方法告诉我们要平均值要在一个区间里面数目加起来，这个平均值是不是用区间加起来的，是用上下包罗线定出来，所以就完全脱离了学数学的办法。那么选了以后呢，你把这个跟这个数据一减，你就发现它所有的那原来我们的数据里面有这个极小值是大于零的，极大值是小于零的，这些数据我们都可以把它改成所有的极大值都是正的，所有的极小值都是负的。这么一改过来以后啊，这个处理就方便得多了。我的基本方法就是这样。那么你剩下来的什么？剩下来的是这一条，这一条线它基本上就把每一个 wave 都把它中分了。这个中分是什么？是有适应性的中分，你数据什么样我就怎么样，我没有一个事先定的一个基础，一个基。这样定出来以后，我们可以定它的 frequency， 它的频率。频率啊，大家念过一点点物理都知道什么是频率。频率是周期的倒数，好比说我这个一秒钟一个周期，我频率就是 1Hz， 一 over 一。两秒钟一个周期的话，频率是二分之一 Hz， 频率就是 1 over t。 大学物理也这么讲，所有的物理都这么讲。假如这么讲的话，我就大家问这什么是 velocity 啊？ velocity 是距离除时间，没有错的。但是我再去问一步，多长的距离出多少的时间呢？是从我这开到台北整个一个钟头来平均吗？那合不合理呢？也不合理。所以我们的距时间呢、啊、Newton 教了我们的这个微积分，就是距离啊，就是距离是时间的函数，速度呢是时间的微分呀。那么因此我们根据这个，我们也说频率是相位角的微分。这个是我引进来的，就是把它的那个一个平均的频率啊变成一个瞬时的频率。
这个有了这个观念以后，我们就可以把非线性跟不稳定的这些数据啊，都可以非常仔细的去把它研究出来。这个跟我们现在有的办法不一样。现在有的办法是什么？现在有的办法是根据这个人，这个人是很神奇的一个人啊，这个人叫傅里叶，叫傅里叶。这个傅里叶是一个现在因为他出了名了，所以大家有人说他数学家，有人说他物理学家，但是大部分的人认为他是物理学家。因为什么？大部分把他问成物理学家呢？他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他爸爸出身其实蛮寒微的啊，他爸爸是一个裁缝，但是他是非常 smart， 所以一到学校以后表现就非常好。这个读完了书以后呢，在1807年，他非常年轻的时候，在20多岁不到30岁的时候，他就写了一个文章。这个文章啊，是当时法国有科学院有很多大奖，就是一下子成立一个奖。当时一个奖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奖啊，就是说我有两个物体，这个两个物体的温度不一样，一个是热的，一个冷的，我把热的跟冷的碰在一起，那么这个热一定会，热的一定传到冷的，那么它就会变凉，冷的这个呢就变热啊。这个过程怎么去描述它？这个是在1807年，这个 Fourier 他就用了 Fourier series， 就是用 sine cosine 的这个 function， 每一个都是一个非常连续的波，把它解释出来了，而且解释的漂亮的不得了。他解释的就是说，你假如这个两个物体的温度不一样，在当中那一点呢，它会 converge 到你的 mean value， 那你这个这边的温度这样，这边温度这样，这当中就 converge 到 mean value。 所以在这个提出来以后呢，他就得了这个 grand prize， 就得了大奖。得了大奖，当然得了奖这个很非常光荣的事啊，所以他就想把他的 paper 啊，那个论文拿去发表，论文大概有400多页。一到那里去就被当时法国也是有史以来最伟大的数学家之一，叫 Lagrange。这 Lagrange 一看，他说你这什么 paper？ 他说你说你可以用 sin cosine 这个连续的，正弦余弦大家知不知道？就是这个像波浪一样。他说你任何方形都可以用波浪来代替，连不连续都可以代替。那么你现在的证明给我看，连续方程怎么可以变成不连续？你假如不能证明的话，你这个 paper 就是 junk， 就是不能 publish。 这个傅里叶他说不 publish 就算了，他就回家了。他是这个拿破仑的好朋友，所以拿破仑就任命他做 Egyptian Institute 的 director， 就是做那个埃及学院的院长。这埃及学院在他手下做了一个很有贡献的事，就是他手下有父子两个人叫Francois Champollion， 他们两个人把那个埃及的那个圣书啊，就是 hieroglyphic 解出来了，就是在傅里叶手下解出来。在他的 beat time 一直到了1817年呢，Lagrange 就死掉了。死掉了以后，他就被选进这个科学院。运气更好，1822年呢，他被任命做科学院的 permanent secretary， 就是永久书记。所以呢，他一当了永久书记以后，就把他的论文拿出来就 publish， 一个字都没改。所以这个 moral 就是你一定要身体健康，要活得久一点。所以在1807到1822等了15年 ，publish 以后，造成了很多的非常正面的影响，但是这个定理没有证明，这个定理证明到1935年才证，证到学数学的人满意。这个学数学的人在什么证的什么情形下证的呢？在 Hilbert space 里证的，不是在我们的 real space。 这个 Fourier 的工作是 so pretty 啊，这个 Lord Kelvin 是英国的了不起的科学家讲，他这个 Fourier 的 work is a great mathematical point， 所以他那个就是简直就是数学的诗，对吧？那就读文章读到成诗了，那就不得了了，他是数学里面的诗篇。所以呢，那我们看看他这个诗篇是怎么回事啊？他这个诗篇就是说，我假如给你任何一个 function， 你把它展成 sin cosine， 这个 frequency 跟 amplitude 都要是定数，不能变。那我们现在呢， amplitude 跟 frequency 都变成
变数，这个是我们基于它上面的 improvement。 这个 improvement 大的不得了，影响到什么，就比如说我有这么一个，我这个随便讲一点数据，你们用不着懂这个，你只要看了看了就可以啊。这个 wave 比较大，所以它的 frequency 比较低，这个 wave 比较窄， frequency 比较高啊。那么这个 frequency 一直在变，等你交给 Fourier 怎么办？ Fourier 它这个时间频率跟能量，这个时间上面是 constant， 不会变，所以它只能告诉你频率的组成啊，不能告诉你频率的改变。但这个频率改变，频率有没有改变？有改变， Fourier 没有办法做。后来 Wavelet 可以做，我们是时间频率完全在改变，这个是我们的改进，这个就是 HHT 的用处，对吧？这讲的最简单，我不能再讲，就不能再简单就讲不下去了啊。就是你们只知道，就是说 HHT 它能够做到什么？它能够把时间的变量非常仔细地形容出来。那么，比如说我在这里跟大家讲一句话，我说 Hello， 我把 Hello 记下来就是这个样子。这是我在我办公室里面记的 Hello。这假如 Hello 我交给 Fourier 做的话呢，它这个时间不能改。在每一段时间里面它的频率都不能改，你要知道我们讲话的时候频率一定要改的，假如我频率不改的话能不能讲话？我频率不改，我唯一能讲的话就是啊，对不对？频率没有改，这个里面没有 information， 也不能传达任何 information。 我要传达 information， 我频率必须随时改，但是Fourier频率不能改，所以Fourier就说不能改，那么好，我们就一段一段来算，所以一段一段算，算了这一段，这一段频率不改，下一段频率不改，这样。所以你是这样的话，这个时间弄得简直模模糊糊。我讲话并不是咔咔咔咔咔，不是这么讲的，对不对？所以呢，所以说那你假如要是这个把时间弄定的话，那Fourier它这个频率就抓不定。这个是Fourier现在的所有的 method 里面的必然的现象。呀，那么 HHT 跟它有什么不一样 ？HHT 说，你随时的频率我瞬时间就可以告诉你 HHT instead of 这个跟这个 HHT 是这个，你的声带的震动跟你口腔的 modification 全在这里。谁在用这个 information 呢？现在 FBI 在用这个。 FBI 从911听了好多，偷听人家的很多电话，现在还是 very controversial 的一个 topic。 听了电话以后，他不只要知道你讲什么，而且要知道谁在讲什么，讲什么很容易，谁在讲什么就要看你这个声音里面的 detail 的变化。那么这个里面就有这个 detail 变化，这个就是基本上我做的方法跟别人做的方法不一样的地方，这个也就是 HHT 跟其他所有方法不一样的地方。那跟大家介绍到这里。那么你说你这个重频率做什么，这个我没有兴趣。但我有什么兴趣呢？我对这个 trend 有兴趣，比如说这个 trend 是一个趋势，那个做股票的人都在那做 trend， 呀，那个 trend 大家知道怎么做吗？大家不知道。这个做 trend 的人就说，这个 one economist's trend is another economist's cycle， 就是 trend 跟 cycle 在经济学上面他们分不出来。这个分不出来的人并不是普普通通的经济学家，这个是 Engels 跟 Granger， 好像是 Engels 到这里来过，对不对？我们那边好像一个 Nobel Chair 是他的，Robert Engels。你们在那个校园里散步，有一个椅子是给大师椅子，是 Engels， 他拿了2003的 Nobel Prize。他也讲说这个东西分不出来，分不出来呢，他就去做 stochastic trend， 这个都不合理的。为什么大家 trend 分不出来， trend 跟 cycle 分不出来呢？这个就是因为它这个定义都定不好。你假如这个定义定不好，名不正，怎言不顺，这孔夫子讲的不是我讲的。这个名啊就是 definition， 你 definition 不正的话，你话就讲不通了，你话讲不通了，事情一定做不好呀。这个那么怎么样？什么样是 trend？ trend 必须是要有一个时段，所以我给 trend 一个定义啊。这个是我们也是我们最近做的事。那么不要去这个讲这些这个不着边际的，我们
拿一个很简单的事实，这事实什么呢？这 global temperature anomaly， 就我们现在讲这个 global warming， 这 global warming 是真的还是假的呢？有数据的，这数据过去150年数据画出来是这个样子，从这个1856年一直到现在，到2003年，这个温度的确增加啊。不，大家看这个 scale 啊，这是0.1、0.2，从这里到这里一共大概是0.67度，不是很大的这个增加 global， 但是已经很要紧的。这么样一个数据，我们怎么去画它的 trend？ 现在的画的 trend 是什么？就先假设一个，这是学数学的告诉的，要严谨。先假设一个 functional form， 就是线性的，或者二次方的，或者三次方的，你不管假设什么方式，都是你自己想的。谁说这个是这个样子？对不对？所以要画这个呢，你必须也要有适应性。所以适应性呢，我就把它用我的方法把它分解出来。最后一个就是它的 trend， 最后一个 trend 画出来啊，最后一个 trend 画出来啊是这个样子，这个样子呢，它跟大家一般画的直线是完全不一样的。可是这个现在大家用什么都是用这个直线的啊，就是过去150年我们温度是增加，它的增加率呢是0.0045度 per year。 这个假如用我们的办法呢，就是说这个增加度啊一直在加速。从前这个你可以看出严重性，从前增加并不快，一开始的时候，现在增加非常快，现在增加到了8×10^3，那从前只有1×10^3，所以这个 global warming 是在加速的。但是你一般报纸上看见了，就是说过去150年平均是4×10^3，为什么这样子呢？我当时也想不清楚，后来有一次我见了 NASA 的 administrator， 就是 NASA 的头子，他跟我讲，他说你啊不要去跟他们讲数学，他说为什么呢？他说这个他们要去讲都要去跟 congressman 跟 senator 讲，他这个 congressman 跟 senator 的这个数学的底子就小学4年级，就换句话说到四则题他就做不出来就是鸡兔同笼啊这些他们绝对不会做的。我希望你们大家不要这样啊，至少要 realize 这个你假如不要用这个 linear 的这个 trend 的话，你 linear trend 有个好处，就这记一个 number 就好了，这个有个坏处就是要记好些 number 呀。但是这个呢是 reflect 真实的，并不是说没有用的。那么我假如把这个 trend 拿掉，剩的什么？剩的大家看还有一个上上下下。那么这个上上下下呢是我第二个 component。我第二个 component 呢，假如摆进去的话，它也算 trend， 但这个 trend 就有周期了，就是这个 trend 呢，它是60年的一个周期，所以温度啊是这样上来，再下来，再上来，再下来，这个上来下来也是真的，就是每60年有那么一个 cycle， 呀，在这里面我没把它找出来，大家不要看着这个好笑，1950几、1960几的时候。大家那个时候看报纸不是讲 global warming， 是 we're going to ice age 这一点这样的大家真的哎呀我们要进 ice age， 大家要小心了，这个以后全球都结成冰球了，现在我们又说全球都变成那个所有冰都融掉了啊。所以这个有的时候大家有点像那个 chicken little 一样啊， sky is falling， 大家看数据的时候必须还是要有一点科学的这个根据才好。所以你看这不同的这个 trend 它有不同的意义，不同的用处，也画不同的 trend。 这种方法是什么？也是要有适应性的。你讲没有适应性，画出来就是直的，或者二次方，或者三次方，或者 whatever， OK。 那么 global warming 是一个大题目，所以既然到了这里，我再跟大家再讲一个 Milankovitch。 这 Milankovitch 是什么呢？他说地球温度的改变呢，这是还在我们喊 global warming 以前呢。他的 Milankovitch 是这个Milankovitch 的人是，他长得这个样子。他是1879年到1958年，他当时想什么？他说啊，地球的这个温度啊，我们地球的天气变化一定跟地球的轨道有关系，因为我们地球的能量都是从太阳来的。
那么我假如地球轨道有关系，我就把地球轨道仔细算一算，他仔细算了一算呢，算出来这个地球接受太阳的能量有这样的变化，这些变化是哪里来的？就是地球绕着太阳走是偏心的，有 eccentricity。 那么地球的倾斜角也有变化，因为我们有四季，就是因为我们地球有倾斜，倾斜的多少？23度半，因此北回归线在加一呀，那么倾斜角是这么大。这个另外这个地球的那个 axis 那个 wobbling 也有一个叫 precession， 这些都有角度。这个 Milankovic 啊，他是Serbia， 就是这个现在的这个南斯拉夫那个附近的 Serbia 那个地方人，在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就被人家抓起来摆在监狱里，摆在监狱里给他一个 privilege， 因为他是在澳国拿的 PhD， 人家说你可以用图书馆，所以他就去用图书馆，就在那个图书馆那几年就在算这个地球的轨道啊。In fact， 这个 Milankovic 也是学土木的 ，by the way， 他就算这个轨道，算出来这个轨道，太阳的照射的能量是这么改变。但是呢，我们真正去看地球过去80万年，这个是80万年，这个地球的温度啊是这么变。这个地球温度的变，这80万年你哪里知道呢？这个地球的80万年的温度是科学家到南极去挖了一个洞，一个冰柱，这个冰呢柱一直挖挖挖挖，从表面一直挖到3000多公尺呀。这个冰呢每一年结，冬天下冰下雪，夏天稍微融一点，隔一年再下雪，所以这个冰啊就跟年轮树的年轮一样，一层一层的。这个层次我可以一点一点一点把它推出来，而这个层里面每一个地方的那个冰，它是当时下的雪造成的，当时的雪是当时的空气里面的水汽，水是什么造成的？水是氢跟氧，那个氢气有氢气的同位素，叫氢气的同位素的量跟当时的温度有关系，从那个氢的同位素回归源，回源氧的同位素也可以，不过这个是用氢的同位素回归的。可以，我们可以看见这每隔了多久一个大的，这个两个数据大家看起来这个数据简直没有关系嘛，对不对？这个跟这个有什么关系？但是大家仔细看一看啊，这种的 input经过这么一个地球的 process 变成这个样子，这个地球的 process highly nonlinear， 对啊，这是一个 real nonlinear world， 我们住的，所以你们我要再跟着学数学的走着 linear stationary 是没有办法，没有可能的。这个 nonlinear world， 那你怎么知道这个 Milankovic 为什么还对呢？你看看这个地方下来，这个 peak 跟这个 peak 每一个 peak 完全对。这个每10万年有一个 P， 完全对。所以因为当时是这么 smooth， 当时就知道天气变化不是这么 smooth， 所以大家根本就不相信他，所以他默默无闻的就死掉了。1958年死掉，一直到1978年人家发现了这个数据啊里面的 cycle 跟他是有关系的，才把这件事情重新再找出来。那么这个 Milankovic他的贡献就是他把这个地球的轨道全找出来，就是说你的这个 precision， 你的 obliquity， 这个 eccentricity 通通找出来。找出来以后呢，这个 precision 就是地球的那个轴的改变，这个 obliquity 是呢地球的倾角，这个 eccentricity 呢是地球的偏心，就是地球跟太阳并不是圆圈的，是一个椭圆的。这些数据根据在南极这个 Dome C 这个地方挖出来的，跟这个 Vostok 这两个地方挖出来的这个，这是他们当时这个experimental station 呀，那挖出来了，在 Vostok 挖出来的这个回归的这个温度是这样，那个只有40万年，我们现在到了70万年，这些数据这些的变化都是真的。我们怎么知道真的呢？从这里到这里，上一次最大的冰河期是差不多2万年。2万年前呢，冰到多严重呢？就是到了美国的纽约州，
通通是冰川盖住的，所以这个 Finger Lake 都是冰川造成的湖。那个时候结了那么多冰，冰哪来的呢？哪来那么多水呢？这海水蒸发，一变了冰就不再流到海里去了，一变了冰就不再，海水的温高度啊，比现在低了100公尺，低了100公尺，低到什么地步呢？低到 Burning Sea 白令海峡露出来了，所以这个人呢就从白令海峡走过去了。所以美洲的印第安人没有早过20000年的呀，因为人都是从非洲来的啊，所以这些都是对的。像这种数据，我们怎么知道这个Milankovitch去对呢？我们把这个一分呢、啊，分了几个 component， 用我们的方法分，10万年、40000年、25000年，把它回归下去，这个是长于10万年的，10万年一加，你看跟这个数据，这个后面点点是数据，一加非常合，再一加一个40000年的，再加一个25000年的，剩的什么？剩的就是一些 noise。所以 Milankovitch 的这个 scale 是的的确确对，但是它的 input 也不是零点。所以像这些都是我们要做研究要去做的。那我现在 demonstrate 给大家什么，就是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就可以找到它的物理意义，而不是用它的这个数学意义。那我们现在做的什么呢？我现在用这个方法做的这些是我们有哪些 application， 然后我们在做这个 structural health 跟 non-destructive test， 还不是这个桥安不安全呢、啊、这个船被炮弹打到了以后安不安全呢、啊、那我在跟这个美国的交通部、美国的海军、NASA 的这个单位在做这些。那么另外的 biomedical 就是跟医生，那么这个由它震动你可以看见它这个机器健不健全。那么我们讲人要生病的话，人可不可以呢？也可以啊，这人的这个生理信号跟机器一样的，对吧？有经验的人一听你汽车就知道你什么地方不好，有经验的医生呢也来听一听也可以知道你身体有什么问题。那么这个呢，我们在跟 Harvard、 跟 Hopkins、 跟台大，这个 detail 我们就不讲了啊，对，我们在跟他们合作。那么另外这个 speech vibration 我们在跟 FBI 啊什么这个合作， earthquake 地震呀，我们在这个 global primary productivity 就是我们地球变暖了以后它的这个生长剂，那么 cosmological gravity wave 就是这个黑洞有没有，那个它也有信息，现在 NASA 也在找，我们在跟它合作。 financial market 就是这个市股市， climate change 这个 bioengineer， 还有这个 wind ocean 的这个 energy， 这是我目前involved 的一些 research 的 topic 呀、yeah。那么题目选好了，做完了，他说在研究过程中遇见困难怎么克服，这个我现在就一个答啊。那么我的克服方法很简单，就是第一个 I don't like to be bound， 我绝对不遵守任何路，你说不行的我也要试一试，这是我的办法呀。而我对这个 tradition 也不是很重视，tradition 的时候 tradition 这样我也要去试一试。另外一个呢，我觉得我有一个lucky 也是不 lucky 的，就是我一开始是学工的，后来念流体力学，念了数学，念这个，就念了各种不一样的东西，所以我有这个 background 是跟 science 跟 engineering 的 background 都有。 science is to explain what it is， 就是我们看见自然现象把自然现象解释清楚是 science 做的事。 engineering is to build what is notengineer 造的东西没有一个已经有的，我造一个桥原来不在那，我就造一个桥，对不对？原来没有收音机我们就 build 一个收音机，或者是 build 一个 computer， 这是 engineer。 所以有这种的两个 background， 就是怎么样去 build what is not 呢，就是 looking for working approximation， 我 always 就是我不 exact， 不 exact 不要紧啊，只要每次都差不多就行了呀。那么这个另外就是 challenge tradition， 最后一个就是 think the unthinkable，就是跳到圈子外面去想问题，不要老是跟着别人怎么去想就怎么想呀。那么在学习中最大的帮助哪里来呢？这学习最大的帮助啊，我就说我念书念得乱七八糟，什么书都看呀，我是大部分还是跟 science 有点关系的书我都看呀。那么另外呢，我
非常相信 fundamental， 我虽然不相信 tradition， 基本的物理的原则跟数学原则我相信。另外呢，就是 talk to smart people， 你这个 smart people 不一定要在你的 field 里面，你跟他讲话，看他怎么想问题，看他怎么想答案，这个是非常要紧的一件事情。那么最后呢，是最要紧的一个，最后一个就是 by luck and be adaptive。 为什么叫 luck 呢？我并不是让大家坐着 等乐透奖，我给 luck 另外下个定义，就 luck is when adversity turn to become an advantage， 就是把你一个逆境转变成对你有利的。比如说我要结果念不成了，就念了 fluid mechanics， 哎，可以啊，我就去念 fluid mechanics， 这样。但是我念 fluid mechanics 就好好去念，这样。那么我这 fluid mechanics 念不了，要去读海洋，海洋从头再来嘛，对不对？这它是一个我的 setback， 但是我 setback 我必须克服，这样。这种克服 setback， 你每一次克服一个 setback， 你就可以这个 improve 一大截。你假如没有这个 setback， 你没有一条非常平坦的路，走到那里就走过去，什么都顺的，不可能的呀。那么在学习途中感到寂寞吗？如何排遣？这个是最要紧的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 loneliness 会不会 lonely？ 哎，大家都有可能会 lonely 啊。尤其是在你做一件事情啊，是跟大家想法都不一样，这个时候呢，你一定会 lonely。 越是想法跟人家 revolutionaries 越 lonely 呀。那么在 in science however， 我们比别人都 lucky。 science 非我们因为什么？因为有一个客观的一个 view 在那里可以来 judge 呀。那么even 在 science 里面也有很多人呢、啊，被人家攻击到体无完肤的，呀。那么，所以这个 loneliness 从哪来的？就是人家不了解你，人家也不 appreciate 你。那么我举个例子，大家认不认识这个人？这是谁？这 Charles Darwin。这 Charles Darwin 有进化论，人家说你进化论，到底你爸爸是猴子还是妈祖先？你妈妈那边是猴子还是爸爸是猴子？所以给他画成这个样子。这个 Charles Darwin。被人家丑化成这个样子，他 lonely 是相当 lonely 的啊。因为 Charles Darwin in fact 那个时候人家对他的这个讲法很不谅解，所以他 almost break down， 他都不出去。真正替他 argue 的是他的好朋友那个赫胥黎啊。这个 Charles Darwin 被人家攻击这个样子，我相信他当时也是很 lonely 呀。那么另外一个呢，再举一个这个、科学家，你看这个人的眼光是气得不得了，这个人到最后真的神经崩溃，真的崩溃。这个人叫什么？叫 Heaviside。 Heaviside proposed 了两个很有用的这个function， 一个叫 step function， 就是说完全是零，突然升了一步。这 step function 的这个 differentiation 呢，就是 delta function， 完全没有。这个 delta function 在一个地方只有一个地方有值，有值的地方是无穷大，别的地方都是零。把这个无穷大一积分呢是一，这是他定出的方选。这个所有学数学的时候你简直乱搞，就是根本没有这种方选。你而且假如你把这个方选定出来的话，我可以找好多不同的方选都适合你这个，你也不有，你也可以不这个不那个。这个后来他气得很早退休，不但退休，他真的被送着疯人院。你看他这个眼神都不大对啊。但是他讲了一句很有意思的话，就是什么呢？他说 Why should I refuse a good dinner simply because I do not understand the digestive process involved？ 他说你这学数学的问我为什么可以这么做，要我证明这个 detail， 我 detail 我不会证明，就跟我吃了饭以后怎么消化我不懂一样。但是我要不要吃饭呢？我还是要去 enjoy 我的 dinner。 That is one of my belief too， 就是你问我的 detail， 我 detail 也许我不知道，但是 it works。 OK， 这是我的 engineering side在那里支持我。那么等到我实在是想不过去的时候，我就去想这个人呀。这个 whenever I do feel lonely，
那么我呢，这个 from misunderstanding 或者 lack of understanding， 我就要想到梵高。梵高的这个 painting 啊，实在比他当时的人画的要好得多。但是梵高一辈子没有卖出去一张画，等他死了以后，现在的画，哎，不得了 ，millions of dollars， 呀，他气不气？他气到不只是气得疯了，最后 commit suicide。那我这刚说，第一个是只有神经崩溃，第二个是送到疯人院，第三个就死掉了。呀，这个死掉这个人呢，不是学 science 的，学 science 的人只是到疯人院就行了。就是 lonely， 大家都会。那么我除了想到这些之外呢，我另外一个排遣呢，就是说我 ask a bigger question， 就是我问我自己一个大问题。大问题是什么 ？How to be an educated person？ 就我怎么样把自己变成一个受过教育的人？欢迎受过教育的人。大家念个大学还没有受过教育吗 ？Maybe， yeah， maybe。那么这个受过教育的人，我认为受过教育的人，一个受教育的人呢，必须要知道他自己，了解自己，了解自己要什么？要知道 who I am， 要 where I am， 还要知道 how do I get here， 要能够答这几个问题。那么这几个问题呢 ，who I am， 我用谁的打法呢？我用这个 Descartes， 他说 I think therefore I am。我有思想，所以我就在这里。那么你要思想 to be able to think， 这个 material 是什么？是 knowledge。 所以我们一个受教育的人要有办法，要能够思想，要能够有独立的思想。那么除了思想之外， where I am， 所以人家要给你写封信，你要告诉他问地址吗？ sure， 告诉你地址什么，不只是什么街几号，我们从大的来，对不对？从大来，第一个，这个是宇宙。这个宇宙是哪里来的？这个宇宙是最近 NASA 卫星量出来的宇宙的密度。这个是 Big Bang 以后，这个 Big Bang Theory 留下来的 residual。画这个图的人得了今年的，去年的 Nobel Prize 物理奖，就 Dada 我的同事叫 John Matter， 他去把这些，因为30多年前已经有一个人得了 Nobel Prize， 量了这个 background， 这宇宙 background， 这个那一次量的是 Bell Lab 几个人，他们有个天线，这个天线不管朝哪里看都是有噪音，而且这个噪音是 uniform， 所以他当时就想这奇怪了，怎么老是有这个噪音？把所有的问题都解决了，包括连鸽子的粪都洗得干干净净的，还是有噪音。最后呢，几乎在 desperate 的时候去问了这个 Princeton 的这个教授， Princeton 教授说啊，那你们量那个正是我们要的，这是宇宙 Big Bang 留下来的痕迹。当时他拿了 Nobel Prize 以后，下一个问题就假如宇宙 Big Bang 留下的痕迹那么 uniform， 怎么会有星云有这些分布？所以它一定有不均匀的地方，所以 NASA 就放了一个卫星了，做了十几年做出这个图，这个图呢就得了去年的 Nobel Prize， 所以我们是在这个宇宙里面，这个宇宙里哪里我们不知道，因为我们这个宇宙各地方是 uniform 的，所以我们不知道。但这个宇宙里面呢，有好多好多的这个什么？这是 galaxy， 这是星云。这个宇宙里面现在的 estimate 有125 billion，billion 是十的后面99个零，有那么多个。这个星云，所以我们这个星云呢，只是当中的一个。我们这当中的哪一个呢？在这个 Milky Way。这 Milky Way， 我们在哪里？我们并不在 Milky Way 当中，我们在 Milky Way 最尖尖边边上面，很小的，很不要紧。这 Milky Way 里面有多少星星啊？有多少像太阳的？这每一点都像太阳一样，有200到400个 billion star。所以我们在那么大的宇宙里面，那么一个星云，那个星云里面我们在这么一点点。太阳在那一点点，太阳在一点点，我们地球在哪里呢？地球在这里啊，这个是 NASA 放的卫星离开太阳系的时候，转过头来离地球6 billion kilometers 的时候，照了一个像，地球就在这里。Here we are，
呀，那么我们怎么形容我们自己的家呢？从哪里来的呢？我用 Carl Sagan 的一句话，这 Carl Sagan 大家可以看 ，That's here, that's home, that's us. Yeah, the only everyone you ever heard of, every human being who ever lived out their lives. Yeah, 他这个 the aggregate of all our joys and suffering, 就我们所有的高兴，我们所有的痛苦，所有的这个 inventor, explorer, 所有的 corrupt politician.你知道的历史，所有的 king， 所有的 beggar， 呀、yeah, ，所有的 philosopher， 所有的这个 crazy person， 通通在这里。所有的战争，所有的 love， 所有的 hate， 通通就在那一个 dust 里面。我们知道我们在哪里了。因此 ，we're all made of stardust， 我们都是那个星星球里面留下来的那个 dust 造成的。We get here through billions of years of evolution. 这个改变 so the odd against us being here is very, very strong. 就是说你在这里不是是我觉得是很偶然 It's very, very lucky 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要怎么样 We have to treasure the chance of our life. 我们的生活生命啊真是奇迹的奇迹的奇迹像 billions of billions of 这个 chance 当中的一个。所以呢我们要 treasure 我们的 life 怎么呢莫等闲白了少年头我头发已经白了这是讲给你们听的、啊、一定要珍惜你们的 life 所以我珍惜 life 什么呢哎呦我已经讲了太多我 try to end 啊我非常喜欢这件事情我一天到晚就在这 study 这个我 study 的东西多了我不只是 study science 我也 study 中文我花了好多时间去念中文念什么呢念甲骨文念中鼎文呀这甲骨文从这里一直下来这甲骨文是在这一行里的啊这一行甲骨文是1384到112年 BC 的这个 archive 这个我们非常 proud of 我们自己的 cultural heritage 说我们文化五千年讲的头头是道但是我觉得我们没有做好我们继承这个文化的这个做这个文化的继承人我们没有好好去把这个我们的文化去了解去 understand 它比如说一个最我为什么念中文我一个 motivation 我翻开任何的一个英文字典很简单的英文字典每一个字啊它都有哪里来的像我刚才的那个 processing 跟 analysis 怎么来的它都告诉你这是希腊文来的这是拉丁文来的但中文字典打开字典没有人告诉你的字哪来的所以是 sure 我说我要去找呀所以我去找找了以后呢我就列下一个问题我就问说中文字什么时候开始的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啊我们没有答案这个不像一个有五千年文化的一个社会应该有的现象呀那么你去问那些学者说哎呀我们这个字上万年北大的这个教授说王立那别的人说哎至少七八千年大家说你怎么知道七八千年这皇帝造字的时候大概只是一万年吧这皇帝是谁 nobody know、yeah. 没有人拿出证据来看皇帝甚至大家说这怎么没有皇帝你去看看淮南子淮南子说这个皇帝的史官叫仓颉仓颉造字的时候这个天雨粟就是天、啊、下的那个雨啊像米一样的鬼夜哭鬼都感动得到晚上鬼哭这鬼话连篇换句话是真的都不是假都不是真的 nobody know呀、yeah, 那么我呢就说好是这个我把这个东西拿来做一个消遣我怎么消遣它呢我就说我要找出这个字的来源呢唯一的办法就是找它的历史最早的字典是什么最早的字典有几个字把这个字每一个字典不同时代的字典它里面有多少字我把它都找出来我们知道现在最早的字典呢是这个仓颉篇这仓颉篇呢是我们造的字典当时人造的字典是秦始皇统一了以后你看他您不要乱写字啊秦始皇我们这个秦朝的字书同文居同轨秦传才是 standard 所以秦始皇当时念李斯造的仓颉篇三千个字秦始这个对不对这个三千个字后来
陈淼发现他漏了300个字，补了去篇，一共3300个字，啊，那么这个事情对不对呢？我相信是对的。因为什么？因为孔夫子在他们之前，孔夫子所有写的《大学》《中庸》加起来，里面的不同的字不超过2500，啊，所以你们认识2500个字，你们就比孔夫子学问还大，对吧？那么你这个从这里再下来，这我说的字典不是词典，不是词源啊，《康熙字典》是字典，一个这样算的，这个有这个他的年纪，这都是我到古书里去找出来，找出来以后呢，我就把它画了一个 curve。对不起，我想要把它怎么弄，它总是转了一个90度啊，你们要跟着我动的。这里是字数，这里是年纪啊，把这个字典一画画出来，这些这个 curve 啊，到了这里以前，这是非常 nice 的一个 developed curve。这个 developed curve 我只要向回溯的话，溯到这一块就是这个 ABCCAB 这一个 cluster 是陶文，是这个李孝定他的在中央研究院做的 research 做的陶文。这陶文大概只有几个，这个有的刻画什么东西，所以从这样证明就是李孝定定的陶文是 probably right， 大概是我们的字的起源。字的起源多少？离这个纪元前大概4500年到5000年，所以我们的文字啊不可能超过7000年，那么不但这样，你就把它 take derivative， 你可以看出来，就是这个是秦朝统一的，秦统一以后啊，这个字数增加的非常快，但是到了唐代以后啊，把这个书楷化了。一楷化，楷是什么？是楷，楷就是 model， 就是你们以后不要乱写了，我们现在要正楷写。正楷写，他把这个十三经刻在这个碑林上面，大家到西安去可以看见这个十三经的碑，现在还在。从那个时候以后，我们的文字基本没有改变，楷书在这里。到了这个以后，它的 development 几乎停了。我们最 develop 最兴盛的时候，是秦到唐这一段时间，中国的文字发展的最好。像这些事，这都是 data， 都可以去 analyze。所以你们假如要是注意的话，这 data 是 everywhere。假如有时间的话，我还可以跟你们讲莎士比亚，现在来不及。那么，the way to lead the life of an educated person， 那怎么去过我们的日子呢？你们假如要是经常能够发现 data 的话，要保持一个非常健康的 curiosity， 要有好奇心。你要是看见什么东西说，哎呀，没有什么意思，那就完了。所以你这个 always ask why， 完了以后呢，你永远要去追求 the truth， the veritas， 这是哈佛的校训，另外这个呢， the veritas， 这个呢是 Hopkins 的校训，这个拉丁文是真理，就是 truth 让我自由，就真理解放我，有了这个以后呢，我们生活必须要去 pursue happiness， 我们一定要去寻求快乐。我这个说寻求快乐，并不是让你哎呀，就我们去这个出去吃点好东西啦，或者是去看看电影啦。No， 这快乐是什么？你要快乐，必须要使你周围的人快乐，你才快乐。你周围的人不快乐，你不可能一个人会快乐。要做到这一步不容易呀，这个也就是范仲淹说的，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大家都快乐你才会快乐。当我们没有办法让天下人都快乐，至少你要让你周围的人快乐，你才会快乐呀。那么最后呢，你必须要 maintain 你的 health 呀，你健康没有的话，你有什么都没有用， forget it。就像傅瑞，假如他不等到那个 Lagrange 死掉了以后，他那个文章就白费了。所以这个呢，最后一个问题是推荐这个领域里面或个人具代表性著作为延伸读物。我这个就讲我没有办法 recommend 什么好书啊，我就建议你们去找这个科学家的传记。这个科学家传记啊，最好找那些传记啊，就是对于这个传统打破传统的这些人的这些传记，要去看看他受了什么样的挑战，
他受到别人怎么样的攻击，他怎么去克服他，这样我们看了以后啊，从他那得到一些灵感啊。然后呢 ，be ready when luck knock at your door。Every now and then， 大家都会 get lucky 的，但是个 lucky 常常来的时候，并不是说像中奖那么那样的，那么痛快啊。Lucky 来的时候，常常还要 test 你一下子啊，所以你要 be ready。呀，谢谢大家，我今天就讲到这里。